Jocelyn。今天呢，我想带大家看一个非常有趣的珠宝展，也就是 De Beers 的 Nature's Wonders 这个珠宝展。其实它很特别的地方呢，也就是它跨界请了艺术家李济来为这个展览做装置艺术，也就是针对钻石它最重要的3个过程来做创作设计。那今天呢，我也特别邀请了艺术家李济来跟我们一起分享，就是他这所有创作的过程还有理念。那这次这个影片呢，我真的很高兴，就是可以亲自邀请到李济来跟我们分享，就是他3件装置艺术创作的理念。好，那李济，这次是你第一次跟珠宝品牌合作吗？对。这一次算是正式的第一次。OK， 那就是对你来讲的话，这次的展览就是压力最大，然后最好玩的地方，可不可以跟我们的读者就是分享一下？我觉得这次压力最大的地方，还是因为算正式第一次跟这么精品、这么高端的珠宝品牌合作，所以他们的期待跟我能够做出的这个艺术装置的扣合度，能不能够紧密的能够达到他们的期待，然后可是同时又表达出有一定程度的艺术性。对，那这个是我觉得最困难的地方。那你就是当中最有趣的地方是在哪里？我觉得最有趣的其实还是每一次从一个完全不同的领域里面，然后跟完全不同的概念里面去切入表达这个最后的成果，对我来说还是最刺激的。可是我觉得那也是最好玩的地方。OK， 那我之前有对你做一些功课，也就是你的创作其实都是以复合媒材。对，来作为你的创作。像我比如说我是一般大众，就是我想到复合媒材或是再生这种材质，我都会很直观的就是想它可能就是垃圾再回收。那不知道就是说你在跟品牌沟通的时候，就是会不会有一些这个认知上的落差，可能就会你说的对你说的这个是真的很重要的其中一环。因为比如说像那么高端的品牌，他们在认知上就会觉得，那我是不是这个作品里面就是用垃圾来做的这样？可是其实我们的这个观念其实要做一些调整，因为现在大家在讲关于永续，那永续的概念其实就是一种循环经济的体制。然后这个循环经济就是每一个不同的元素，它如果我们打破对于垃圾的价值观，它其实就已经不再是垃圾，它只是我们遗留剩下我们自己在生活里面用不到的东西。那现在我们就先请李济就是介绍他的第一件作品。好，就是这一件。这个呢，就是外面的橱窗，其实我们在表达是一个空间的序列，就是从最外面开始到中间到里面。那外面其实它是命名为璞石，这个璞石其实意思就是说，所有的这个最精致的这个钻石都来自于大地孕育出来，然后被压缩在里面，需要被我们截取的这个土壤的外貌。所以我们在这个橱窗外面就好像是钻石在一开始还没有被开采出来的最外层，所以这外层就是表达土壤这件事情，然后里面有很多关于这个土壤它的姿态，好像有矿物的结晶，然后综合起来变成了这个视觉化。这个就是李济的第2件作品。其实呢，就我来看的话，我一开始在外面的时候，我大概可以想象它可能是大自然的元素。可是到了这个第2个作品的时候，其实对我来讲，那个感官上的刺激落差非常的大，其实会有一点不了解他的创作的概念。那现在呢，我们就请李济来解释一下他的创作的理念。这个作品为什么会好像跟其他作品不太一样？是因为在这个地方它比较在空间的层次上是第2个阶段客人跟观众会看到的画面，它其实就是试着在表达从一个这么原始的未经雕琢的土壤，然后被雕琢出来，经过光的关系变成是一种几何形的样貌。所以这个作品里面很多是好像光的轨迹，好像是光原来的它的那个原始的这个组成几何状态，然后用这个方式呢去创造出每一个
最后的珠宝产品，它都是经过非常精密的计算，然后去折射跟反射出它跟光之间的关系。那这一个呢，就是第3件作品。那其实呢，这3个作品里面，这一件是对我来讲最震撼，因为它的展场是全黑的，然后这个是整个好像发光体，所以我会觉得它好像是一个漂浮的岛屿。那我现在就是请李记来跟大家解释他的创作的概念。这个最后这件作品，其实在定名称的时候，就把它当成是隽永，一种永恒的状态。那为什么它是一个漂浮岛屿？其实就好像脱离开我们对于一种现实世界的想象，然后有一个凝聚在空气里面的一种期待跟未知。所以我们就把之前在橱窗还有第2件雕琢的这个比较几何形的样貌里面的材质综合起来使用，变成是这个岛屿的形式。所以看到里面好像有些透明的结晶体，然后还有就是比较自然山的这个形式，还有上面有一些元素像把它染制成翠绿色的叶子，都复合在这个作品里面，去呈现就是它跟这个上面展台的珠宝的关系。好，那希望呢，今天你们大家会喜欢。那我们也非常谢谢李记 ，OK。今天这个珠宝展呢，我想特别介绍一个系列，也就是 Rough to Polish 这个系列。这个系列它最特别的地方呢，也就是从每一颗单钻的原石到最后 polish 这个抛光这个阶段，De Beers 都为他们做非常详细的影像记录。那我自己会觉得这样子的机制非常的特别。然后另外呢，在这个系列当中，除了牌钻之外，还有很多彩钻，比如说绿钻、蓝钻、粉红钻，甚至是橘钻。那当中呢，我想特别介绍一颗绿钻，它呢其实有一个别称叫做变色龙。什么叫变色龙？变色龙这样子的绿钻呢，也就是我们一般看的时候，它是有点带灰绿色，可是当它拿到这个火焰下这样子的热源，或者是在暗处24小时静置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亮黄色。可是，一旦拿开了这个热源，然后或者是再放回平常的这个光亮处，它又会变成灰绿色。所以呢，这个现在对于珠宝藏家来讲，都是非常想要收购的一个作品。那今天这个影片呢，我也特别邀请了艺术家来跟大家分享他这次的装置艺术的创作。然后另外呢，我也就我的角度跟大家特别推荐我觉得很值得看的单品。我还是非常真心的推荐大家，就是亲身走一趟台北101，然后来看一下这些美丽的作品以及装置艺术。相信你们对于钻石一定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好，那今天就先这样咯，拜拜。